习惯突然的出现，上天安排的双眼，风雪磨平的肩，我都看得见，相伴一生如愿。想念洒落在海边，汇聚成一道光线，想你在我身边，爱意会蔓延在你我的心间。冬去春来，爱会一直在，等我归来，吹散了尘埃。怎么回家？过年了，让我说两句。这一年咱国家不容易，每个人的生活都挺艰难的，但好在大家伙都已经挺过来了。我提议啊，这一杯敬逆行战士童小梅同志。春生，干嘛这么正式啊？哎呀，必须严肃且正式。来，敬战士，敬战士，来来来来来，谢谢大家，敬妈妈。嗯，小梅，说两句吧。也不知道一下子该说些什么，这半年比我过去的半辈子感觉都要长，看了那么多的生死离别，感觉心都老了。我一个病人去世的时候，本来想打开他的手机看看里头家属的电话，没想到里头全部都是问他在哪儿。到最后都没和家人见上一面。经历了这么多，我感谢有你们一直支持我，也谢谢你们替我照顾春生和贝贝，所以今后我会更珍惜现在的美好生活。这一杯我敬大家。来来来，别客气。谢谢姐。